注定会成为一个不平凡的女人。世事皆有机缘，不争不显不露，若没遇上便也甘之如饴。此女不凡，将来平阳府都藏不住她，任何艰难险阻都无法阻挡她成为母仪天下的大汉皇后。什么和睦，讨厌！这让天下美人无缘视帝，被赤壁族全都该死，拉下去斩了。望陛下雨露均沾。有朕一天，皇后必定长居后宫。下品歌姬，随便递个茶打扫一下就可以安寝乐食，哼，真好。姐姐能干得不得了，却安之乐之的在这藏书阁打扫，不就是为了让我多读书识字吗？希望你能上进，有个远大前程。这些女乐是我多年的心血，若皇上看中谁挑了去，我平阳府在宫里也算有个亲近的人。看着这群美貌的女乐，朕反倒想起齐兰跟朕提起的女子，一个民间女子，却有容纳天下的胸襟。我只是播下了种子，能不能开花结果还要靠你自己。百姓苦饥寒，但官员却引百姓逐金来。你怎会知这六个字？奴婢曾受窦丞相搭救之恩，以这六个字回谢窦丞相。原来朕的几日思之念之的就是你啊！你注定是朕的女人。魅惑君主的贱人，一个小歌姬凭什么踏进宫里？拖出去斩，谁敢说龙衣？若他真的有身孕，我保证让他尸首无存。谁敢动朕的人，谋害无二。陛下现在有了新欢，救人就抛弃不离，还可以出手伤害。区区一个民女，竟让大汉天子失去了方寸，不是更该杀吗？自从我入宫以来，后宫就像天翻地覆了一般，我若不走，必徒添皇上的烦恼。天大的事业都有朕护着，朕罚你这辈子再也不许离开朕。我第一次见到陛下的眼睛，就像在满天繁星中见到了最亮的一颗。那最让你安心的是什么星？北斗星啊。那朕就是你的北斗星大哥。你别怕，我可以当你的北斗星。好啊，以后你就是我的娘子了。嗯，我会把爱意用来心底，一心默默保护他。母亲，你叫我忍，多难受的我都忍了，不管后果，拼个你死我活。你是灾星。母亲，救我！母亲，再次相见。母亲，我的孩子，谁都别想抢走我的孩子，谁都别想。给朕安分守礼。像是着了魔，癫狂了一样。父被害到这种地步，朕竟然猛然无知。找到主谋就能找到解药，救魏夫人。陛下一定想知道谁是主谋。腰斩！我要为此后血债解还。我功盖九天，光复幼主，安定社稷，何罪不能容？你保的是你自己的安宁，该杀！皇后是你说废你就能废的吗？大汉崇相，因孝存则家和，家和而国兴，求陛下赦免皇后死罪。今立魏夫人为皇后，恭喜魏夫人册立为后。
今后登位，旱灾亦随之出现，实为灾星，即汉室之事，祸及苍生。我愿压下自身的名声，以天作证，看孰是孰非。圣坛秋雨，无限皇后，背后肯定有阴谋。众将听令，将叛贼刘安拿上，押回长安以正法。诸侯叛乱屡见不鲜，若汉室子嗣单薄，不轨之徒有机可乘，兴兵作乱，那就是一次生灵涂炭了。求陛下裁选。义父说过，以美貌、体香、舞姿笼住帝心。这皇后宝座果然舒适安逸。皇后已不是陛下所知道的贤妇，她怕王继生下儿子会陷到她母子的地位。求皇后饶了臣妾，与臣妾腹中的孩儿吧。来人，拉出去放斩。你就不能像从前一般温柔体贴于朕？如果当年没有天灾，这结发和木梳早已成为我们的定情之物。如果当日在酒舍中我能与你相认，如果在平阳府中我比皇上更早遇见你，就不会有上衣成虫了。若能回去，你还愿意吗？一切已成事实，何来如果？我宁愿毁掉这珍贵的旧物。你将此物随身携带，想必它的主人是你朝思暮想的意中人吧？侍臣之前入守边关之时相识的女子，皇后和段宏通奸，我的女儿竟为此而死。她毕竟是朕的皇后，你对她就全无君臣之礼吗？你可知欺君何罪？皇后爱我，毁乱宫闱，为救他，愿意放下心手，不要后悔，让为了对方杀人灭口也不足为奇。臣与皇后没有私情，一切只是段宏一厢情愿。只有我位高权重，才可保姐姐平安。要杀子嗣，先杀平阳。你真的以为朕舍不得杀你吗？臣妾自行来的。